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龙千一龙姐。而家呢，要来挑战咱陈昭伟全创作最新的闽南语专辑。这个专辑呢叫做《讲戏恭喜》，其中的第一主打歌曲呢《将进酒》，它是结合了南管的曲风，所以特别听起来有一种艺术，还有迄个质感。另外还有一首呢叫做破盘子，台风去了哈，会大快人心哦。同时，这张专辑呢，结合了16种的中西乐器，还有25位演奏家的跨界合作，也在讲非常的特别哈。那么，在1月15号。就可以预购了哈！那想要甲咱昭伟支持的好朋友呢，请到昭伟的脸书去预购就可以了。而且嘛，祝福咱昭伟的这个专辑讲戏恭喜发片成功。风吹有份做伴，你我缘分可知非保持袂散。情分若到这，不免继续拖，万般天注定，强求袂赢。